订单、比拼经济，我刚好是民进党最弱、最糟糕的，所以他现在就干脆不跟你讲这个了，干脆忘记这一块。哎，订单也不一定是真的啦，那个老公骗你的啦。然后把他 focus 在卖台，然后反正我可以发动国安会、国安局，还有我可以发动陆委会，一直不断的骚扰你，用各种的动作把整个的舆论全部拉到这条线上来，就是你韩国瑜最不想碰的。韩国瑜要拼经济啊，我民进党就跟你拼政治啊，那你能不回吗？我骂你卖台，你一定要回的嘛，对不对？我说要抓你，你一定要回的嘛。我说要罚你，你一定会回的，你不可能不理我啊。所以就把今天韩国瑜本来的主轴，我觉得整个都带偏了啊。现在谁有去讨论说，哎，这经济成绩怎么样？他多么的辛苦，多么的努力。然后这中间为什么过去的政治人物做不到，他做得到？那接下来韩国瑜他还有更大的布局，他去看了人家的软体，去看人家的新创，去看了人家的赌马，有人要讨论吗？那接下来高雄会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这些是我们想知道的，这些是韩国瑜真正在努力的，但现在通通都不见了。大家每天在讨论这个，我跟你讲，民进党来讲，我觉得他们这招奏效了。对民进党而言呐、啊，民众起码是无咧拼赢啦，不是拼2020要赢，起码是连家会拢无去啊，你知道无？现在只是拼从加护病房到普通病房，还没有要拼出院。那我们每天在那边笑说，你这样怎么会出院啊？又要弄欧北甲，没有，他现在没有在拼出院。他现在在拼我怎么样从加护病房走出来，按照科技教你啊，因为科技教民进党的细胞全部都是这种细胞，台独细胞有没有？科技教这细胞才会啊、哦，又吸到养分了，才会再活起来。所以我觉得这就是民进党。所以我觉得换了另外一个角度讲，我还是要提醒韩国瑜跟提醒韩国瑜的整个团队，不是说卖淫呐、啊，但是还是要注意主轴要抓回来。